我穿成了汉献帝流血，获得一个实力呈指数增长的金手指。我是董卓，我没穿越，但我获得一个预知未来的模拟系统。好消息是我的实力每天增加1/1000，坏消息是正常人战斗力巅峰是10，而我战斗力是1。本以为苍天已死，董卓当立。 但我经过数次模拟，发现我们天子好像有点离谱。以前我没得选，现在只想做大汉忠臣了。可是这演绎的世界和我想的不太一样。不算擅长群殴的刘关张，也还有能敌万人的吕布啊！我的实力每日增幅1/1000，且是负利。只要能苟住，26岁实力破万，39岁破100万。倒是你就是魔神吕布，我也给你揍成吕小布。丁，模拟系统绑定完成。谁在说话？宿主你好，我是模拟系统，是否开启模拟？ 模拟可让你看到未来的事情。明公，何事？刚才你们可听到什么声音？并无声响。跪下吧。仙神可还在？我并非仙神，我只是模拟系统，可以为宿主模拟未来。宿主可以称呼我为系统，意念一动即可对话。这，天助我也！天助我也！ 那仙神系统，我该如何看到未来？宿主可以通过本系统对未来进行模拟，模拟会以文字的形式告知宿主未来的遭遇。每天宿主都将会获得一次模拟机会，模拟需消耗声望值，声望值的获取可通过势力扩张、民心凝聚等获得。另外，宿主麾下的名臣名将每天也能提供一定声望值。人才分为5个等级，分别为绝世1流人才、李儒、华流，每人每天提供5点；2流人才5名，每人每天提供1点。势力范围凉州全境、潼关以西至长安地区。目前每天可提供50声望值，视民心而定。当前宿主拥有初始声望是1000。模拟结束后，宿主可从详细技艺、实力、钱财等选项中任选一项。那先投入300声望值，我先看看1年的未来如何。 投入成功，剩余声望值700点。丁，普通模拟开始。8月23第一天，你率大军平和丁原军于城外至。董卓匹夫，而无尺寸之功。两军阵前，丁原转对你破口大骂道：“听到丁原的话后，你当即要跟他对骂一番，却不料丁原那边根本就不讲武德，还没等你开口，他身边的温侯就提着方天画戟朝你冲了过来。明公快走！好在你身边也有几位忠心偏将，见到温头杀来，连忙迎了上去。结果仅仅片刻时间，温王就镇斩了你3员偏将，并带着大军对你进行追杀，直到逃出30余米后。” 你才将溃军收拢起来。入夜，你对手下大发雷霆。蠢货，饭桶！这么多人打不过一个吕布吗？我养你们干什么的？就在此时，若是老夫能得吕布这等猛将，何愁天下不得乎？吴谋与吕布乃是同乡，你帐下的钟兰有勇而无谋，见利而忘义。某愿凭3寸不烂之舌将其说降，只是如何？明公，武将之所爱，1为兵刃，2为马匹，3为甲胄。今我观吕布兵刃披挂皆非凡品，唯有坐骑差强人意。听闻明公有名马1匹。 名为赤兔，可日行千里。若是能以此马为礼，再赠金银，某定能将其说降。赤兔，吕布。丁，将赤兔马和金银交予的选择。选择2，舍不得赤兔马，驳回李肃的要求，请在1分钟内做出选择。选1，否则将随机区一马就换一个吕布这样的将领，那可太值得了。若能得猛将下注，区赤兔有何不可？拿去便是，以及1000两黄金、数十颗明珠，1瓶交给了李肃。猛将。 唾手可得，明公大喜大喜！莫非猛将已经答应降我？奉贤已将丁原斩杀，此时正带着丁原的首级往军中而来。什么？竟如此顺利！哎呀，卓金得将军所助，真如汉苗得甘露也。董公请起，快请起！董公，不办事飘零，只恨未封明主。 公若不弃，不愿拜为义父。我得奉先，如鱼得水，如虎添翼。吾儿快起，吾儿快起！不叩谢董公，从今往后不跟定义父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明公，今丁原已死，洛阳已在明公之手，废立一事，当及早行之。文有所言极是。奉先，明日为父要宴请群臣，再议废立，命你率甲士1000人护卫左右。 而定不负义父所托。第3天，你宴请百官。诸位，今天子暗弱，不足以奉宗庙。废帝为红叶王，立陈留王为帝，有不从者斩。今天子即位未举，并无失德。赵尔等入京，几次欲废嫡立庶，这不是谋反吗？今天下士在我，而要试试我的宝剑是否锋lợi。哼，我剑也未尝不利。明公，事尚未定，不可轻杀呀！丁，请做出你的选择。选择1，下令诛杀袁绍。
选择2，放袁绍离去。选2。选择完成，模拟继续。本期冷静，冷静啊！诸公保重。9月朔日，废少帝刘辩，立刘协为帝。永汉元年10月，你常假议政之名出入后宫宫女及先帝妃嫔，颇为关心。你时常与他们彻夜长谈。初平元年2月上旬，曹操在陈留发矫诏檄文至各站，天下17路诸侯起兵响应，兵发虎牢。2月13，你收到了泗水关捷报，华雄斩杀鲍庄，俘获敌军1000余人。你再次收到了泗水关传来的捷报，华雄夜袭孙谦营寨，斩大将祖迈。明公大事不好，华雄将军在细水关战死了。什么次日，你与郭汜、李儒、樊崇、张吉等率军15万往虎卢关而去。初平元年2月22，吕布关外叫阵，连斩联军数员大将，大败武安国公孙瓒。随后张飞、关羽、刘备联手围攻吕布，吕布渐落下风，鸣金收兵。文攸，事已至此，目下当如何应对？如今这一众反贼已生结隙，如今未散，乃是洛阳在即，有气在胸，故而未散。可若是明公退往长安，将洛阳交与这一众反贼，他们定会分崩，届时明公可一一灭之。选1，这也罢，那便迁都长安。选择结束，模拟继续。2月洛阳之后，你当即召开了朝会，定下了西迁之事。当晚，你与李竹、吕布等人商议迁都，欲要焚毁洛阳，发掘皇陵。你是何人？大胆狂徒，受死！本来留着你还有些用处，为何总是要寻死呢？死了？这怎么死的？我虽未亲眼见过吕布，可从模拟中的表现来看，吕布之勇对上3、5个华雄一回人也是绰绰有余的。这杀我的人是谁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本次模拟时长184天，模拟结束，请在以下选项中出选择：选项1，模拟中的所有记忆；选项2，模拟最终时候的武力；选项3，粮草2万担；选项5，上等战马200匹。奖励的物品会暂时收入系统空间。系统，我选粮草。详细记忆对我无用，100-200匹马对战力无益。叮，2万只粮草已存入系统空间。至于那黑衣人到底是谁，反正有模拟器在手，只要等明天的时候再进行一次模拟就行。明公，丁原率军朝我部而来，撤军30里，暂避锋芒。撤军不战而走，这可不太像董卓的作风。没错，暂且撤军，某自有安排。是，明公。义父，董卓大军开始撤退了，是否要掩杀过去？不可，董卓奸诈，此举恐是有诈，原地驻扎。是，义父。奉先，今夜多多设防，董贼今日不战而退，或将夜袭。义父安心歇息，董贼若敢袭营，此地便是此贼葬身之所。多加防范吧。先说谎的那个人绝望。叮叮，新收服爵士武将猛将，爵士武将可提供100点声望值，当前时间1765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我是诚矣。明公，您这无事，你且去帐外相候，某有些乏困了。是，明公。系统，开始模拟吧。不投入声望值，使用多少是多少。这次我一定要把这黑衣人摸出来。叮，当前宿主剩余声望值1+65，模拟次数1，天赋武道奇才。模拟开始。明公，今丁原已死，洛阳内外无人可敌，费力之事当及早图之。文攸，费力之事暂且不急。明公，先肃清洛阳城中的异己。老夫要知道这洛阳城中还有多少人不服我董卓。这一世，我要让大家看看什么叫事后董卓的强大。都要行费力了，还在乎人家服不服你？这太冒险，那不服你的人可太多了。文攸，你去将京中世家大族拟了一份名单给老夫。
我给你假释5000，你日夜巡视，官吏凡无故相拒者，尽可诛之。明公，荆中世家决在此列了，只是这些家族在朝中根基深厚，不可轻动呢。怕什么？世家大族，他们能有多少假释？军中钱粮不多了，老夫要安定军心方可，要么抢百姓的，要么抢世家的。哼，抢百姓的还不如直接抢他们的。文攸放心，老夫心中有数。诸位，今天子暗弱，不足以奉宗庙。老夫欲废帝为红野王，立陈留王为帝。诸公以为如何？哼，当今朝廷初定。本旗，你这话是你自己的意思，还是你们袁家的意思？是我原本出的意思，也是天下忠正之士的意思。好，好，好！今日老夫便成全了你的忠义。奉先，拿下此蜡。是义父。谁敢在我面前动手？你还差了点。董贼！你这篡逆之辈，安敢如此！太尉息怒，太尉息怒！小侄年岁尚小，不明事理，还望太尉开恩。哼，拉下去斩！董卓，我袁家乃是43公，遍布天下，你当真要将事做绝不成？门生故吏，你大可让他们来嘛。拖下去斩！看来袁太傅对老夫也有意见，那就一并清理了吧。奉先即刻率军去袁府，袁家满门一个不留。这一夜，洛阳城中火光冲天，袁家满门300余口尽数伏诛。看来和屠戮世家无关，黑衣人并没有出现，也没有人来刺杀我。对世家门阀抄家灭门，真是一本万利。不但收获数之不尽的财富与粮草，我麾下大军也扩张到了50万，精锐甲士也有6万。明公，袁术纠结了23路反贼，各地举兵，大军此时正在陈留集结。丁，面对23路联军的威胁，请宿主在以下选择中选择一个。第一次模拟中就是在选择迁都长安的时候出的问题，那这一次选2。选择完毕，模拟继续。迁都之前，先和联军打一场，没赢之前，联军或许会一鼓作气，可一旦赢了一两，利益分配就会让人起私心。让吕布先挫一挫联军锐气，免得他们直接杀去长安。模拟第77天。明公，洛阳百姓数十万，若要尽数西迁，车马粮草皆需筹备。眼下正值冬日，路途遥远，恐怕折损不小。折损便折损，总好过留给那袁术小儿。明公诛除世家，填土奖赏将士。如今明公在洛阳百姓之中声望甚高，民心在公，洛阳可以说户户有丁在军。目下明公当善待百姓，否则军心易乱，祸生哗变。文攸此话当真？我董卓成民心所向了？汝不敢诓骗明公，依某之见，当将洛阳地区所征将士尽数派往虎卢、细水等关隘驻守御敌，而后让西凉军、并州军负责百姓西迁之事。如此，前线将士家中父母族人在后，他们定当死守关隘，我们便有足够时间西迁百姓了。丁，请宿主做出你的选择。选项1，听从李儒建议，以百姓为主；选项2，无视李儒建议，以速度为主。请在1分钟内做出选择。选2，务必要将黑衣人是谁探查明白，其他的下次再说。若是现实，自然当以百姓为主，但我的目的是为了探查明白谁是黑衣人，民心不民心的，下次再说吧。选2，我倒是要看看这黑衣人会不会在百姓的死活。选择完成，模拟继续。文攸，再放开3日，即日起10天之内，洛阳城中百姓务必全部西迁，任何人不得有误。是，明公。相国，陛下遣人前来传召。让他进来。相国，陛下口谕，听闻吕将军虎牢关大捷阵前斩将，今日午时，陛下欲在宫中设宴，为相国与吕将军庆功。知道了，你去告诉陛下，明日老夫必到。这小皇帝估计又是好奇吕布的武力吧？小孩子就是小孩子。臣叩见陛下。相国不必多礼。朕听闻吕将军在虎牢关大发神飞，连斩叛军3员大将，特备薄宴，为相国与将军庆贺。朕久闻温侯勇武，不知今日能否有幸一睹将军风采。哈哈哈！陛下谬赞了，你便斩戮一二。是，义父。
陛下，臣献丑了。相国，昨日朝堂之上，相国称要迁都长安，不知何时开始迁都。陛下连云压境，洛阳无险可守，臣下已着手让百姓西迁了，限期10日迁走。10日？如今叛军势大，迁都长安确是稳妥之策。不过，相国准备将洛阳百尽数迁往长安，这数十万百姓，老幼妇孺皆有。10日内若是强行驱赶，路途遥远，天寒地冻，恐怕会死伤惨重。朕虽年幼，却也听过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的道理。洛阳稍险，何不多缓几日？陛下仁德，臣下敬佩。只是此间事务，臣下自有安排，便不必陛下操心了。若无他事，臣下告退。臣听闻明公要发掘皇陵。是有此事。明公，此事万万不可！今民心相公西迁之事，已让明公民心有失。这皇陵乃是大汉根基，若是绝了，天下人都会视明公为逆贼呀！届时民心将变，公将何为？根基，根基能当饭吃，能当军饷。那些反贼已经在攻城了，老夫需要钱了。皇陵里埋着那么多金银，难道留给反贼来掘？明公此言差矣。当下军中钱财粮草，军事不缺，何须发掘皇陵？如今23路反贼本是出师无名，若发掘皇陵，这不是送上出师之名吗？明公切勿听信小人之言，悔之晚也。无妨，文攸无虑，老夫心中有数。这次发掘皇陵其实是假，伏击黑衣人才是真。明公，迁都之事已准备妥当，第一批百姓明日便可启程。文攸为何如此愁容？回明公，臣下无事。说实话，你是不是有些不忍？是。然他日史书之上，定是褒贬参半。当下却行着驱民西迁、盗掘皇陵之事，只怕日后史书之上哎。原来文攸是为名声所作猎呀！无妨无妨，文攸，来了。你似乎知道我会来。当然，老夫等你多时了。我准备了足足300弓箭手、300重装兵以及500精锐骑兵在府外包围，再加上吕布、华雄，这人数、这装备，别说是对付1人，就是对付1000人，都有绝对把握了。何方鼠辈，胆敢夜闯相府，今日便是你的死期！给我放箭！闹够了吗？贼子休款！什么？你的武艺倒是不错，但也仅此而已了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不是在找我吧？我真来了，你又问这种问题，你很奇怪，真的很奇怪。你的所作所为真的不像这个时代的人。开始你杀袁绍的时候，我还以为是蝴蝶效应，你朝没士卒家产奖赏于将士，兵分其田产之计，我以为你是穿越者。然你驱民绝陵之所为，却让我很是疑惑。我不知你为何如此。今晚我本欲过来查探一二，你却在此布下了埋伏，这就很不对了。我从未暴露，你是如何发现的？于是我想到另一种可能，你能未卜先知，比如说系统。你到底是谁？看来我说的不错，是系统。这应该是你第2次或者第3次试探了吧？是无限重生系统，还是模拟器系统？看来是模拟死机了。不过你得到这系统的时间应该不算太久，是入洛阳之后杀袁绍之前得到的吧？模拟的代价是什么？钱、寿元，还是民心、声望之类的？当我提及别的时候，你没有太大反应，
说到声望，你的反应却很大，那么就是声望了。模拟器，那可真是一个麻烦的对手啊。初平元元年，你陷入了昏迷；初平2年，你陷入了昏迷；初平5年，生物消耗完毕，模拟结束。请宿主在以下选项中选择一项奖励。选项1：模拟中的所有记忆。又死了。那人仅只是跟他第一次照面，就将一切猜透，连系统大概的功能都摸了个清清楚楚，甚至于能找到制裁我的手段。不行，必须找到他，一定要找到他，即便能少也能顺着他。没错，哪怕是顺着他。系统，武力值是什么？上次模拟结束为什么没有这个提示？在武道奇才的天赋加持下，宿主本次武力值综合提升了 0.13。注：那模拟中的黑衣人武力值带是多少？吕布又是多少？黑衣人武力值大概在22左右，吕布大概在9左右。只有22吗？那他的实力表现为何如此强大？武力值的强大，每一点提升，差距都是极大的。选择2。我倒是要看看你这个0.13到底能提升多少。丁，选择完毕，奖励下发中，请稍后。奖励下发完毕。感觉身体都变轻许多。系统，我若是想要提升到20点武力值，大概需要多久？以宿主当前的天赋来看，只需训练500年左右便可。按照目前声望值获取速度，4年半可达到这一水准。5年吗？只要5年就能达到这一水准了。现在我一天能获得声望值是165点，若是我再收服几个将领，多笼络一些民心，岂不是能更快达到这一目的？如此说来，这黑衣人也没这般可怕了。还有些不妥，我得先安稳度过这几年，不能让黑衣人在这几年内动手。黑衣人还是要找出来。第一次模拟在杀了我之后才说一句先前留着我是有用的，这就是奔着杀我去的。第2次模拟黑衣人中了埋伏之后才展露武力，应该是想要探查我的秘密。这么说来，我刚刚的模拟中做的事情大概是符合黑衣人利益的。2次模拟中差异无非就是杀平民还是杀世家，而黑衣人出现的共同点，那就是迁都和挖掘皇陵了。皇陵。等等，天子宴请，不对劲，很不对劲。听出世家大族保百姓保皇陵，难道黑衣人是小皇帝？若是他的猜测没错的话，那黑衣人大概率就是天子了。当然，也可能是其他皇室成员。不过嫌疑最大的还是刘烨，是与不是，明日一试便知。只要明天的模拟次数和声望值一到账，老夫直接率军攻入陈留王府。系统，我要进行第3次模拟。丁，请宿主选择投入望值数量，或者直接开始模拟。投入5点声望值，开始模拟。当前剩余声望值，模拟开始。第1天清晨，吕布带来了丁胄，敬拜你为义父。率1000铁甲军出发。明公，这是要去何处？陈留王府。太尉，这是何意？滚开！太尉，这是太尉，可是姑做错了什么？你没有做错什么，老夫此来只是想确认一件事。这不知太尉所谓何事？拿下！太尉，姑真的不知犯了何错，还请太尉明示，姑知太尉的，姑都改。明公，这是陈留王。老夫知道，奉贤，杀了他。太尉饶命啊！你真的是吕布？真的就只有这点实力？原来如此，原来这演绎三国也就这实力啊！如此说来，朕早已经比不拼牛肉了。太尉，
为何在你脸上看不到太多震惊呢？这很不合理。你似乎知道一些什么。按理讲，你当下应当在筹备费力之事才对。看来你身上也颇有秘密啊。说动手就动手，重生卦吗？董卓居然还有这玩意儿，有意思，有意思了。丁，本素在以下选项中选择一项奖励。选择记忆。终于知道是谁了。看来陈留王似乎不知道自己很强。不对，他是不知道其他人很弱。3次模拟都是在吕布动手之后才彻底放开手脚的，所以吕布绝对不能在他面前展现实力。另外，陈留王似乎也有知晓未来的能力，这个似乎他提到的穿越者有些关系。系统，你知道什么是穿越者吗？丁，宿主此问题需花费100声望值，是否花费？花吧，花吧。丁，声望值已扣除，剩余声望值60。穿越者大多是用于形容从未来时间穿越到过去时间的人，也可能是从另一个世界穿越而来。对于这些人，统称为穿越者。他们或多或少都会有些特殊能力。那陈留王是未来的穿越者吗？他有什么特殊能力？这是另外的问题，需额外缴纳声望值1万。算了算了，老夫自己想吧。如此，陈留王知晓未来也就合理了。真正的未来应该就是第1次模拟中的情况了。今天收服吕布，明日宴请百官，明日再模拟一次，好好搭界讨好陈留王，且不让陈留王与吕布相会，或能有破局之法。明公，大喜大喜啊！文攸有何大喜？明公，李肃已经说降了吕布，吕布为明公带来了丁原的首级，更是率并州军来投明公了。目下已至营外等候。是凤仙来了。先前3次模拟之中，这吕布可都是站在我身前护卫，就连让他去对付陈留王都没半个不字，还是系统认定的绝世武将。明公，血！苏兄，你说我这般行事，董公可能容我服？将军此举非是私心，乃是为兴盛汉室，乃是为大义而不惜名节。古人言，为国而不惜名，此大丈夫之所为也。董公岂有不容将军之理？为了一匹马、1箱珠宝，说砍义父就砍义父，现在手上还提着义父呢。这会你觉得自己行事不光彩了？奉天何在？奉天何在呀！明公，您这无碍无碍，这可是凤简。正是，人中吕布，马中赤兔，名不虚传呐。卓今能得将军之助，乃是天应我也。董公，快请起，快请起。董公，不飘零半生，未逢明主。今公道度相迎，不愿拜公为义父。从今往后，根定义父，生死相随，天地可见。好，金德将军真是天赐英杰。吾儿快起，文攸速备酒宴，为奉贤接风洗尘。是，明公。今有将军之助，洛阳兵士尽在明公之手，这费力之事当及早提上行程，此事宜早不宜迟呢。文攸此言正合老夫心意。这样，明日府中设宴，邀百官入宴，再议费力之事。文攸，某有一事需你去做。明公有何事要吩咐？一会儿你去筹备明日宴会时，让人在城中放出传言，就说吕布有万夫之意。昨日吕布更是独自一人追击我大军30余里，更是斩杀了我军中数十悍将。明公这是为何？奉贤虽勇，可这般传闻，照老夫说的去办便可。另外，除了准备宴席之外，随老夫去陈留王府一份礼品。是，明公。殿下，好消息，大好消息！喜事？国家不宁，有何喜事？太尉在城外大胜丁原，听说明日要在宴请百官，在上费力之事。洛阳上下全在太尉之手，谁敢不从？奴是贺殿下登基之喜。哦，孤听闻丁原手中有一猛将，名曰吕布，有万夫之勇，怎么就还输了呀？可有听闻他出手？殿下所言甚是，那吕布是当真厉害。昨日开战之际，太尉便被吕布击退。坊间传言说，昨日见到吕布一人追击太尉大军数十里，斩杀太尉帐下100余战将。
那一杆方天画戟无人能敌，长戟之下，人马皆亡。正是那吕布被太尉招降，太尉方才能如此快速的诛杀丁原。一人追击数千精锐，斩杀100余战将。难道追击之急，丁原军中其余人都在看着不成？殿下有所不知，吕将军的战马是军中最好的，其余将士皆被甩在其后了。别说这坊中传闻多不可信，可吕布之勇怎么跟七龙珠似的，先稳一手。他不着急的，再没见到时间还长着呢，每天1/1000的增长，再过几年，一切都不是问题。新的一天已至，丁，新的一天已至，剩余声望值225点。你投入10点声望值，选3。丁，恭喜宿主获得制作精良的先帝遗诏，物品已收入系统空间。文幽，礼可有备好？明公皆已备好，这是上好的北海明珠否？不妥！带上董曼从襄州带来2匹千里马的小马驹，另外把我那破乔弓也取来。那2匹小马驹可是小姐的心头好，还有那破乔弓，更是明公您的心爱之物。明公，您这明公对就董白一个孙女，那可是疼爱的很，竟要将为董白准备的2匹小马送给陈留王，这有些不对劲了。速去，老夫先去城中等你。是，明公放心。太尉，殿下正在后花园读书，小的这就去通禀。劳驾，太尉可折杀小的了，太尉稍待。殿下，太尉前来拜访了，车驾已在府外。太尉，他此来何事？这家伙不去宴请百官商议费力之事，跑我这里来干什么？太尉没说，奴不知。让他进来吧。算了，随我亲自去迎。不知太尉驾到，孤未曾远迎，还望太尉莫要见怪。殿下折杀老臣了，是臣下冒昧无诏而来，打搅了殿下。太尉请。请。太尉怎么这般早便来了？若是有事，遣人来说一声便是。孤自刚去太尉府上候。殿下万金之躯，怎可如此屈尊？臣今日来是有些事想与殿下商议。若是孤做错了什么，还请太尉明示，孤一定改。演得真好啊，还有一些细节在里面。殿下言重了，殿下德才兼备，少年英杰也。臣今日来是与陛下相商费力之事。这万万不可！太尉，陛下他并无大过，况且无故费力，恐怕也难以服众吧。上次模拟你可是直接自称朕了，搁我这装上了。殿下多虑了，天子暗弱不足以君天下，且殿下有董公相助，自可执掌天下。没错不错，文幽所言极是。陛下天资轻佻，威仪不克，此乃百官之共识，非臣一人之言。殿下不必自谦。若百官都已议定，孤一切皆听太尉安排便是了。殿下圣明，有殿下这句话，臣便放心了。可是臣下有何未曾考虑到的地方？十常侍之乱后，那诏书便不知所踪了，也不知还能不能找到。先帝遗诏，竟有此事！孤也只是听祖母提过，只是那诏书如今已不知去向，想来怕也是寻不到了。殿下放心，此事关乎国本，臣哪怕是掘地3尺，也定要把它寻出来。哦，若如此，那便有劳太尉了。殿下言重了，这都是老臣分内之事。若无事，老臣先行告退了。孤送太尉，请。对了，险些忘了大事。殿下，老臣此番前来还备了些薄礼，方才谈得入神，倒是差点忘了。这是殿下，此弓名为破旗枪。殿下正是学骑射的年纪，这弓力道适中，正好拿来给殿下练手。太尉，孤且年幼，这弓怕是吃力不小吧？这弓仅有2时半，殿下正是常力之时，用此弓练手极好。仅有，换算成磅数，那就是165磅了。奥运会男子用40-50磅，送我一把2时半的弓，还仅仅只是给他这小孩练力气用的。这演艺世界武力值是真不能以常理来看了。加上吕布一人追着董卓几千人砍，还杀了100余人，还好我选择先苟一波。殿下喜欢便好。
除了这一秉公之外，臣下还为殿下寻来了2匹良驹，殿下请看。殿下，这都是凉州牧场所出，血正、血高州、马白头筹。凉州老话说，天生白驹，万里难寻其一，故而献与殿下。太尉有心了。好马，都是好马。孤原以为凉州只产战马，不想也能生出这般温顺的驹子。殿下喜欢便好。你觉得太尉怎么样？殿下，太尉乃是大汉忠良，这是太尉方才赏给仆的，自个儿留着吧。把这2匹小马驹带下去，好生饲养着。是，殿下。董卓为什么会那么紧张呢？我一个傀儡王爷有什么值得他怕的呢？难道仅仅因为我的身份就对我有敬畏之心？若真是如此的话，岂不是我登基之后强势些，就有可能镇住董卓？明公，您方才对陈留王是否太客气了些？就连府上的小宦官都如此照顾，是不是有些太过？文攸，你这是何意？陈留王是日后的天子，以我所见，今日我们未行大礼，都已经有些僭越了。明公，您这会儿你想起来要当忠臣了，知道僭越了？前面你要废立天子的时候也不是这样说的。文攸，你记住了，我入洛阳是为了匡扶汉室，废立天子也是为了社稷，我董卓绝无半点私心。明公，废立之事不是为了树立威宪。够了，休要再出此狂言！你，文攸，有一件事你务必记住，今日起，不是从始至终，我董卓都是为了天子，都是为了大汉。虽不知明公此举为何，但明公既如此说了，那如知晓了。如斗胆相问，明公可是要讨好陈留王？是如此。你莫非有何良策？以今日王府之所见，王府之中宦官仆人均是不多，明公或可送一切侍从过去。另外，董白与殿下年岁相仿，或可寻一机会，让董白入宫，随侍殿下左右。甚好。甚好，贸然让他入宫，我怕陛下生疑。对了，宴席如何了？还有1个时辰，只等百官前来了。今日算是见到了什么叫人才如过江之鲫了。主公，请。今日老夫请诸卿前来，仍是想要商议废立之事。天子暗弱，不足以奉宗庙。老夫欲废帝为鸿雁王，立陈留王为帝。诸公以为如何？董卓，今天子即位未久，并无失德，你张口废立，闭口废立，这不是谋反是什么？本初，你说完了？自然没有说完。好了，先待老夫把话说完。此乃先帝遗诏。乃是老夫从张壮尸体上寻来的，这遗诏我早便得到，可不知真假，故而先前并未拿出。这几日辨认了一番，得知先帝确有遗诏，便是这份诏书了。你说这是先帝遗诏？敢问董公，这份遗诏是先帝何年何月何日所立？若先帝真有此意，为何不在朝堂明发诏书，反倒要秘密交付后宫？今日是董公设宴款待诸公，不是让你这小辈来咆哮宴席的。董公，老夫家教不严，让晚辈失礼了。不过本初所言，倒也并非绝无道理。遗诏关系重大，若来历不明，恐难服众。太傅，这是什么话？本初心直口快，年轻人就当如此嘛。咱今日就把这遗诏说个清楚明白，请太傅入座。文攸，你来将这先帝诏书念与诸公听听。皇帝诏曰：皇子协王妹人所出，董太后抚养，5岁能诵《孝经》，7岁通《论语》，天性端庄，容止有度。朕思之再三，决计以皇子协系皇帝位。此诏付太皇太后密藏，待朕千秋之后，太皇太后当择机出示此诏，公诸天下，天下共辅新君。钦此。中平6年4月乙卯。诸公请看。此处有传国玺印，传国玉玺自张让服卒后便已失踪，至今下落不明。这份遗诏上的玉玺印文，诸公皆可验看。这真是传国玺印？莫非真是先帝遗诏？难说，也许这玉玺被董卓得。
主公若欲细看，可传阅之。这笔记看似是贤硕笔记，可总觉得差些意思，许是入水所致吧。诸位，查验如何？太尉，老朽尚有几个疑问之处，想请教太尉。太傅请讲。这份遗诏因其上多有水字，细微之处已无从辨认。太尉说这是先帝赋予太皇太后，那为何会落到张让手里？如今又到了太尉手中，这其中难道就没有蹊跷吗？太傅是怀疑此诏书为老夫所制讲诏，莫不是欺我宝剑不利乎？我剑也未尝不利。太尉，老朽并无此意，只是这诏书事关邦国，不可不细查。元武帝诛杀十公之极，袁绍率军入宫，到底是为了诛杀宦官，还是欲要毁这先帝遗诏？我乃是为救天子诛宦官，乃是清君之策。倒是你懂贼，几次三番妄言废立，方为谋逆。兵围皇宫，也能叫做大汉忠良，大汉威仪。来人，把这袁家的乱臣子给老夫拿下！明公不可，事尚未定，不可乱杀。左右，插出去。主公，对这诏书可有他意？既然如此，那9月朔日在嘉德殿行废立大典，散了吧。明公，袁家如何处置？这几日不要让袁家的人出城，其他的不必理会。杀光袁家，容易被陈留王怀疑，这事得先引导陈留王下达命令。丁，恭喜宿主获得一次模拟机会，声望值加165，当前剩余声望值380点。系统，我能不能模拟未来原本的轨迹？比如我没有系统，陈留王也不是穿越者的世界轨迹。不可以。那能不能在模拟角色死亡之后继续模拟后续场景？丁，不可以。无法判断刘协到底知道多少，到底想要干什么。对了，或许可以假死一次，刘协总不会抓着死人不放过吧？系统，开始第5次模拟，投入200积分。投入成功，剩余声望值180点。模拟开始。明公，城门军士来报，袁绍企图乔装出城，现已被拿下，是否先将其收监？挡着不让出城即可。我先去陈留王府看看殿下的意思。太尉来了。殿下，请。太尉此来何事？殿下，废立之事已定在9月朔日，臣下是前来告知殿下。你这是害苦了朕啊！兄有何过？怎要弃此九乘？殿下，先帝遗诏本欲立殿下为天子，殿下聪慧敏学，此番登基上顺天意，下顺民心，怎能说无功？太尉谬赞了。只是废立大典虽已定下，可太傅对遗诏颇有不满。当初袁家拥立刘辩，若殿下2人未能出宫，谁人为帝，届时还不是袁家说了算？袁家，该死，当真该死！袁绍兵围皇宫，是为除十常侍，乃天下人心所向。若是无故屠戮，只怕使天下豪杰举义而起。太尉要动手，还需找个由头。文幽，明日起对袁绍的看管可松懈些，把袁绍关在洛阳，永远抓不到把柄，得放出去。袁绍昨夜已出城奔往冀州，是东城门侯张震放行的，张震已处置。一个西凉出身的军汉，竟也能与袁家有瓜葛，袁家的手伸得够长。陛下，太后与红玉王今日颇受惊吓，心气有损，太医诊断其只怕寿元无多矣。竟有此事，快让太医好生照料太后。纵然不是我亲生母亲，也万万不可有半点松懈。刘协生母王美人，传闻就是被何后毒杀的，
忽然提及生母，实在暗示我他已经动了杀心。臣领旨。对了，相国，当今朝堂太尉与大将军一职尚且空缺，相国以为谁人能当此任？陛下，太尉与大将军事关重大，臣下也不知该用何人。相国以为皇甫嵩为太尉如何？丁，请做出你的选择。选择一，顺着天子的话说，举荐皇甫嵩为太尉；选择二，拒绝天子的提议。选项三，大骂天子，告诉他认清自己的地位。第3条纯属作死。同意的话，皇甫寿在军中声望极高，一旦成了太尉，我手中的兵权怕是不保。但若拒绝，天子将来翻旧账，却也难说。丁，请宿主尽快做出选择。选一，举荐皇甫3为太尉。陛下圣明，皇甫老将军有平定黄兴之功，召其入朝，定能稳定朝廷，安抚军心。如此便交相国了。至于大将军，便由相国兼任吧。臣谢陛下隆恩。明公，大事不好！袁家人带着几家私兵袭击宫城，如今宫城沦陷，天子危矣！吾响千声，凡1010级以上官员，不论何地，速入宫，忠明漏尽未至者，尽皆灭族。丁，请做出选择。选择一，入宫面圣；选择二，立刻出城逃亡。选一，文攸，随我速入宫。撤！天子如何？臣并未见到天子，一切口谕都是小太监王进传出的。玉堂殿外有数百尸首，陛下不允收拾。胡也！李儒、华雄听令，率甲士千面遍查京师，凡京中千子及以上官员未至宫门者，皆以反罪论处。诸位，请随咱家入宫吧。公公，陛下没有受惊吧？相国，您就别为小的了。这一路进来，几乎没有打斗痕迹。这叛军都是被陛下秒杀。罪臣董卓叩见陛下，臣疏忽致使贼军入宫，万死难赎。相国来了，入殿吧，递上粮。朕可舍不得你这肱骨之臣冻着了。臣惶恐。惶恐？数万兵马连皇宫大门都守不住，朕要你何用？还送朕一把弓，让朕练力气。相国真是好算计。你的事，朕一会儿再跟你好好算。朕的太傅呢？陛下，逆贼元武已被臣下押解而来。太傅怎这般狼狈？朕的兄长和嫡母何其无辜，竟被你元吾杀害于后宫。大汉养士400年，养的就是你们袁家这种事吗？陛下，臣有负先帝之托。哭也没用，今晚的事朕说的就是定论。从今天起，世家门阀豪强大族在大汉该结束了。地是朕的，粮是朕的，钱也是朕的。哼！我袁盎入宫为了救天子清君侧，你不过一篡逆之辈，也配成天意？王继，把他拉下去剐了，和他侄儿一起，都拖下去斩了吧！一县之人足以治天下。丁，请做出选择。选择一，为百官求情；选择二，完全站天子一边，让手下甲士快些动手。选一，陛下不可啊！陛下这满殿贡献杀不得呀！相国这是也要教朕做事。公先视朕如仇敌，朕视公先如猪狗，有何杀不得？臣不敢，臣只是……既然不敢，那就闭嘴。来人！陛下，我大过这贼场，此时可传会说陛下被臣下挟持，说今夜是臣下屠戮忠良，皆是四方豪杰并起，天下大乱啊！哦，有何不可？朕本就是这般想的，不然相国以为朕留着你有何用？手握几万军马，连个宫门都守不住，你说说你还能做甚？哼！我在天子眼中就是这般作用。大汉400年被世家蛀空了，土地丁有税赋进入世家私囊，举孝民举的也是世家的门神故事，这天下还是朕的天下吗？相国，你说朕留着他们还有何用？
臣以为这百官杀不得，杀了他们，谁来替陛下治理天下？难道要从凉州拉一群军汉来做三公九卿吗？你瞧瞧，你替他们求情，他们却偷摸拿上刀了。朕的大殿内外皆无伏兵，别偷偷摸摸的，把甲胄也穿上。你们尽可取甲胄兵器来与朕较量。逆贼袁商，汝要谋反乎？这伪帝弑母杀兄，残暴生桀纣，孟德何故阻我？杀后！朕再给你们1年的时间。这1年，你们尽管施展手段，若百姓仍衣不蔽体，天下仍四分，你们自己找根绳子挂死，省得朕动手。多谢董公救命之恩，你怎么看出来的？董公如此恭敬，定有缘由。况且这甲胄上有拳印，观其大小形状，应是陛下所留。如此武力，怕是当世无敌。都别愣着了，回去后好好想想，这往后1年该如何稳固大汉，把私心都收一收。陛下的耐心不多，届时能活下来多少，全看你们的本事了。相国，陛下让您进去。有劳了。臣董卓叩见陛下，陛下万年，大汉万年。相国，你没有什么想跟朕说的吗？丁，请做出你的选择。臣不敢欺瞒陛下，臣确实有些话想向陛下禀明。陛下，臣并非这世间之人，臣来自300年之后，生于圣平30年，臣也不知为何一觉醒来便到了此处，成了这西凉董卓。300年后，那倒是稀奇。你且说说，300年后的大汉是个什么光景？300年后，大汉疆域广袤，西出万里，仍为汉土，百姓丰衣足食，幼有所学，壮有所功，病有所医。长安城中商贾云集，昼夜不休，西域香料，蜀中锦缎，岭南荔枝，皆可3日通达天下。听起来倒是不错。那我再问世之人如何评价朕？陛下中兴大汉，开创盛世，共比三皇，德兼武帝，乃千古圣旨。哼，好了，下去吧。今夜有13位千古官上位公，其中官职最高者乃司徒王允。今夜之事，王家已脱不了干系。其余人呢？其余已尽数处置，王家暂时收监，等候陛下发落。此事可曾上禀陛下？上尉，糊涂！这等大事岂能先来见我？速速入宫禀报，一刻也不要耽搁。好在是模拟里，现实之中可万万不能出这等纰漏。陛下驾到！诸公免礼。今日非大朝，不必行此大礼。怎么一个个脸色这样差？莫不是又背着朕做了什么欺上瞒下的事？不敢。适才戏言耳，朕还是信得过诸公的。今日朝堂之上，九京之位多有空缺。相国，你先来说说，这9职该由何人充？陛下，臣以为皇甫嵩郎君可任大将军。可，其余各职谁愿自领？或有何人举荐？无人自荐，那朕便点将了。曹操任丞相。荀彧任司空，吕布任太仆，3日之内各领其职。朕希望下次大朝会时，各州州牧郡守皆能到齐，不然朕还以为大汉只剩洛阳一地了。诸公可还有谏言？若无，便散了吧，回去多办些事，莫要在此虚度光阴。陛下回宫，臣等恭送陛下。明公，天子向来如此喜怒无定吗？某才入京几日，如何知晓？只知陛下手段深不可测，日后莫要再私下议论天子之事了。此后数月，大汉风云变幻，袁家被连根拔起，袁绍、袁术尽数伏诛，各地世家豪强纷纷献地献金，不献者满门皆灭，各路叛军蜂起。
大将军黄甫松率30万大军出京平叛。这土地制度改了多少回了？回陛下，这已是第16稿。朕说过要从百姓出发，一户地主100家佃户，朕要的是那100家佃户。至于那一户地主，死活不重要，拿回去重改。新制中定，土地国有，由百姓租种，不可私售。税赋10税其3，无杂项。人多地少处酌情减免，或迁民于广土之处。新法初平元年3月17，第200天，捷报频传，大旱渐渐平定。模拟结束。本次模拟结束，宿主可在以下奖励之中选择一项。这奖励，丁，武力已替换，请宿主自行感知。难怪陛下在展露自己实力之后会有如此大的变化了。22的武力到底有多强啊？根据这次模拟来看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要防范京中世家，不能让他们惊扰陈留王。另外，陈留王对世家那不是不在乎，而是完全的憎恨。最后的那个土地制度，或许可以让李儒帮我整理一番。然后陈留王对我态度，很大可能就是想用我来清理世家。最后就是曹孟德了。陈留王为什么会让他当丞相呢？绝世人才，世家。陈留王想要隐居在后，让我去清理世家，那我是不是也能寻个合理的机会隐于幕后？得找到一个合适法子才行。殿下，殿下，奴打听到消息，昨夜太尉设宴，拿出了先帝遗诏给百官看，除了袁家，其余人都应了。遗诏，又从哪儿翻出来的东西？算了，反正也不关我的事。你觉得太尉这人如何？殿下，奴是内官，不敢妄议朝臣。行了行了，出去吧。登基前就成了孤家寡人，这傀儡皇帝确实挺没意思的。殿下，太尉来了！陈董卓叩见陛下，陛下万年，大汉永昌。太尉快快请起，这还没登基呢，不合礼法。陛下，废立之事已定，百官皆无异议。先帝遗诏亦在臣手，您就是真龙天子，何该受此大礼？袁绍那日率兵入宫，据查并非只为诛杀十常侍，他手下军士共振，袁绍曾下令入宫后格杀勿戮。陛下，这是要行王莽之事啊！袁氏此举与谋逆无异，当夷其族灭其宗，方可正法典，警孝武。太尉，袁家4世3公，门生故意遍及天下，自遥诸此，臣自有手段让此事做得周全，陛下只需点头便是。既如此，太尉相机行事即可。先帝遗诏，袁家灭门，但愿他别像历史上那样膨胀太快，否则这出戏就没得看了。明公，殿下那边怎么说？传令下去，封锁城门，禁止袁家任何人出城。让奉贤抽调300骑兵，在各城门之外设伏，只要看到袁家之人出城，就地格杀。等等，东城门侯张震与袁家来往甚密，换了他，处理干净。是。丁，恭喜宿主一次模拟机会。丁，恭喜宿主获得165声望值。系统开始第6次模拟，投入10点声望值。丁，失望值投入成功，剩余声望值335点。第6次模拟开始第10天。丁，本次模拟结束，请宿主在以下奖励之中选择一项。好，选3，元徽的秘辛。丁，奖励已发放至系统空间，请宿主及时提取。主公，洛阳内外已布置妥当。哦，请入前堂。是。太傅此来何事？太尉，老夫是为前日失礼一事前来。哼，又是前来质疑先帝遗诏。非也，老夫回去之后也思索了许久，此诏真是先帝所立诏书，误解太尉了，还望太尉恕罪。
袁公何须如此大礼？快快请坐，快快请坐，还不速速奉茶？请。既袁公也认可这诏书为真，那不知袁公此来所为何事？东宫，袁某此来乃是欲求一戴罪立功之计。哦，袁公此话怎讲？昔日我被何进所蒙骗，故而与其共立变为伪帝，此乃大罪。今日前来，便是想要在明日废币之际，亲自为刘殿下洗手，以求赎罪，不知可否？这求之不得啊！明公，元亏今日这般，恐其有诈呢。文有多虑了。明日废立大典备得如何了？各项事宜均已备好，天子与太后那边也已经安排了人手严密监视。明日是否是奉兴入城？奉先留守军营即可，就不必入城了。你先去再仔细查中明日大典之事，万不可有所缺漏。是，明公。臣下叩请陛下上辇。太尉免礼，孤尚未登基，此举颇有些僭越了。咦，孤常听闻太尉帐下有一大将，姓吕，名部，字奉先，坊中多有其勇武无双之论。今日可有前来？陛下，奉先在大营留守，军中将士多不明理，臣不敢让将士入城，故而驻扎城外，须留大将镇抚。原来如此，太尉当真治军有方。起驾！遗诏在此，玉玺为凭。今日之事，顺天应人，有不从者，非凡老夫，乃反先帝，谁敢再有异议？不对劲，百官的微表情不像是作假的。这诏书，莫非真是真的呢？蝴蝶效应好像有点大了，他是从哪儿把这玩意儿翻出来的？看来诸公均无异议了，如此，便请天子退位诏书吧。朕以梁伯大统，何进善命，立朕于陵前。朕自今退为弘养王，即一日革国，布告天下，现使闻之。昭宁元年9月朔日。愿陛下暂忍数日之辱。这话倒不像是说给一个废帝听的。若不是朕知道他底细，还以为这老狐狸是姜维转世。先帝遗诏在此，洪永王退位之诏在此，二诏同正，大义昭昭。请陈龙王携手玺书，即皇帝位。请陈留王即皇帝位。众卿免礼。礼成。天子六喜，可惜少了传国玉玺。不过这感觉确实美妙。4年，我的实力就能破百。这4年，朕暂忍。4年之后，倾世家平天下，中兴大汉。手上要什么没什么，军队、忠臣、外戚，连太监都被杀光了。明公为何还未回府？文幽，你来的正好，陪老夫一同去觐见陛下，恭贺陛下登基。明公这才刚下朝，莫问许多，随老夫来。系统投入一点声望进行模拟。丁，投入成功，剩余800字模拟开始，模拟结束，请在以下奖励中选择一举一，模拟中的记忆。明公，方才不是，随老夫去觐见陛下。董卓这人到底能不能拿捏？后世网上说他前期还没飘的时候，或许可以硬气一点。若是成了，这几年便能少些变数。陛下，相国在殿外求见。陈董卓，
叩见陛下，恭贺陛下登临大宝，此乃大汉苍生之福。半个时辰前，朝堂上才给了按不明入朝不趋、谏足上殿特权，结果你一转头就跪了个结结实实。相国，相国这时快快请起。若无相国相助，朕安能登此大位？相国，今朝廷虽初定，而大将军、太尉等职尚缺，不知相国可有良才荐举？小皇帝识趣，要将大权交给明公了。陛下所虑正是臣下所虑。臣不过西凉一满夫，无力当担大汉宰辅。今日前来，本就是想向陛下辞去相国之位，只求一州牧之职。陛下要臣举荐贤良，臣久居边塞，实不知中原人才。但臣以为黄甫松、朱训二位老将军有治军之能，可为大将军、太尉；卢植、蔡琰有治学之才，敢为太常。其余良才，臣实不知。他是真心想走，这跟演义里写的完全不是一个人。不可！相国莫要弃朕而去。今朝廷内外，若论忠臣，谁人能及相国？辞官之事，休要再提。至于黄甫松、朱มิ้等人，相国良才任用便是，朕信得过你。时近午时，相国便在朕这儿用膳吧。王进，速速传膳。诺。明公，天子未免太欺人了吧？今日明公方才拥骑登基，这便欲夺明公之权，这也未免过为薄凉了。例如，注意你的言行。明公，其方9岁便已如此，若待其壮，必生变矣。明公当早做打算。你怎知天子未壮？哼！莫要说陛下只是要你我手中权势，便是陛下要你我项上人头，你我也得双手奉上。至于缘由，日后你会知晓。外人面前切勿多议天私。明公息怒，如知晓了。明公，太傅袁儒邀您3日之后赴宴。哼，袁魏这老匹夫送请帖倒是及时。袁熙先前在宴上大闹，昨日废立之职又亲自为伪帝解西寿，这宴无好宴，明公当多加防备。目下宫中有多少禁军？禁军一侧约700人，另有300羽林卫，但其中有些并非西凉出身。明公先前密调的2000余人已暗中入城。传令禁军，3日后将那些羽林卫给我盯死了。令李哲、郭汜2人伏于皇城之上，严令2人叛贼监于皇城之外，万不可惊扰天子。是，明公。此人对陛下如此无礼，不宜留在陛下身边了。此人几次3番无视朕，躺赢都不会的蠢货，不宜留在身边了。相国有何要紧之事？陛下，臣得报，太傅袁备仍有反心，联合王允、丁管，联络洪阳王与何太后旧党，欲在9月初5对陛下行刺。相国，这可如何是好？陛下勿忧，宫中禁军都是臣下之人，西园之中也已伏下2000人马。事发之急，陛下万勿出宫，以免万一。朕有相国相助，当真无忧矣。相国，当真我汉之忠良也。此事便拜托相国了。臣定不负陛下所托。陛下，此事牵连洪晃王与太后，这2人与元光等贼逆有里应外合之嫌。这，相国，想来他们也是遭奸贼蒙蔽，方才如此行事。孝乃大汉之本，朕为天子，当以孝为先。若是提前告知，实为不妥。正所谓事以密成，予以谢拜。若2人将伏兵之事泄露，朕然而反贼生事，定会生乱。乱军之中，凶险难料。届时，还望相国定要尽力护住皇兄兄与太后。臣定当尽力护住洪裕王与太后。
伯姬，终于把你盼来了。臣民蔡邕见过相国。伯甲乃是名流大家，何须多礼？倒是老夫为请伯甲出仕，行事鲁莽了些，还望伯甲莫要怪罪。拿我全家性命相携，你管这叫鲁莽了些？文幽，速速去将伯姬家眷安顿好。伯家请入府一叙。文幽，都安排的如何了？明公放心，一切均已准备妥当，只待明公前去赴宴。相国，酒菜可合胃否？甚妙，甚妙！府中尚有歌妓，想请相国观之，如何？歌姬便不看了。太傅设宴款待，老夫也有一西北凉军舞，可展我大汉健儿雄风有兴趣。哦，不知是何军阵？此地狭隘，不宜施展。太傅可愿移步？相国，军务备得如何了？已备好，请相国随我来。相国，这是要去往何处？城头观武，地方开阔。华雄，你率800精锐前去北宫东明门包抄逆贼。诺。李苏，待太傅与剩下人马随老夫从南宫苍龙门入宫。时辰已到，为何城内还无动静？子父，稍安勿急，城头守卫已被调走，想来并无不妥。逆贼为何夜闯宫卫？东贼，主公，此贼行矫诏废天子，尔等何不随我诛贼？逆贼休狂，某来斩你！贼首已死，尔等还不速降！太傅，今日这军舞如何？哼，懂贼！明公，大事不好！袁绍、王景二贼率人乔装羽林卫，从东门潜入永安宫，挟持了洪穆王与太后。什么？快，速随我去救驾！万不可让红叶王与太后有失！传令下去，切不可用弓箭，莫要误伤了太后与红叶王。本初，你举兵入宫，挟持太后与洪雍王，已铸成大错。速速弃械，老夫尚能在陛下面前保你一命。老贼，休要诓我！王景，有我上令将你处决。我等需先出京城，放我等出城，便还洪雍王，放了太后。这可如何是好？万万不可啊！相国，下官以为，可让袁绍等贼先将洪阳王放回，再让他们挟太后出城。孟德所言极是，即可行。如此，纵水出城后，他们挟太后而走，也不至于乱国。本初，你且先将洪阳王放回。洪阳王入宫之后，老夫便令大军让开道路，让你们暂先出城。皇儿！逆贼，安敢如此！相国，洪阳王身中6矢，一矢穿心，已轰了。太后呢？太后被中一箭，危及要害，但箭上有毒，命恐怕保不住了。乱军之中，弓弦松了，谁分得清是哪一方的箭？太后与红叶王如何了？徒有剧毒，太后伤势极重，现已送回宫中救治。红叶王身中4箭，已轰了。悲哉！
吾将有何面目秉承天子啊！你速速召集京中所有义士以及军中善仪鉴赏者入宫救治太后。逆贼，何故发笑？相国好军武，赐阳平生觐见。主公，今日袁家族灭，皆过之过也。作茧自缚，方有今日，请诸公引以为戒。是归小乔相国了，今日起武归心服口服。丁，恭喜宿主获得一流人才圆环的认可，恭喜宿主获得50声望值，每日可获得声望值增加5点，当前剩余声望值1539两，每天可获得声望值170两。常言道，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。某有一言，还望相国听之。汉家天子多薄情寡恩，还望相国多多保重。丁，检测至一流人才援护死亡，每日获得声望值减少5，当前每天可获得声望值165点。哼！逆贼，将死之机，还行挑拨之事。来人，将其首级斩下，悬铸都门，以示天下。诺。明公，王允如何发落？随老夫子前去面呈陛下，待陛下定夺。董卓应当快到了，这出戏不能演砸。陛下，捷报！大捷，反贼已被相国尽数诛杀，相国正率文武百官在殿外相候。好，快传百官入殿。陛下，臣下前来请罪。相国这是何言？众卿为何如此？相国与众卿今日平定叛乱，挽大汉于危难之地，救朕于水火之中，何来请罪之说？王进，速速为相国看座，众卿速速请起。陛下，臣无能致使叛军入宫，虽保了陛下，然洪佑王在乱军之中身受数箭而轰，太后也中了毒箭。目下正昏迷不醒，是臣下怀请陛下降罪。什么？母兄何其无辜，竟遭此箭！相国请起，此乃逆贼奸诈，非相国之罪也。请陛下节哀，以龙体为重。请陛下节哀，以龙体为重。朕乏了，剩下的叛贼余孽以及其余疏士，便由相国全权处置吧。都退下吧。陛下保重，臣等告退。从我意识全面复苏到现在，也不过10天。袁家一个如此庞大的庞然大物，竟然被一脚踩成了天下共识的反贼。我做的事情，不过就是给董卓提了一句遗诏，蝴蝶效应，当真如此恐怖吗？算了，这世界似乎比我想象的更有意思一些。太后轰了！什么？陛下，太后留有遗诏。速速呈上来，让朕看看母后还有何愿。与何氏泣血谨奏皇帝陛下：余本南阳涂家女，少小不识15巧吹样姿色。先帝不嫌武威健，拔于屠寺，立为皇后。王美人生陛下时，吾惧其夺此，竟以菌毒加之，此一念之恶，铸成千古之恨。后吾更是与兄长勾结，不遵先帝遗诏，陵前立地，窥视神器。林表不知所云，何氏泣血饥寒谨奏。陛下，相国，众卿，尔等如何看待此事？
朕当如何？太后丧事又当如何处置？臣以为，陛下不当为太后遗愿，太后丧事应遵其遗诏办理，归葬宛城旧里，不立坟川重碑，不举朝旨仪，百官不必呈符。陛下亦不为服众。太后乃先帝之妻，朕之嫡母，安能如此？此举不合礼制。朕为天子，天下之表率，如此行径，恐惹天下人非议。陛下此言差矣。卿是？臣下蔡邕拜见陛下。原来是蔡大家，不知卿有何高见？陛下，太后违背先帝遗诏，勾结外戚，罪孽深重。正如太后所言，万不可葬入皇陵。陛下，臣以为伯下所言正是。臣下附议。臣等附议。便依众卿之言吧。今日朝会便到此处，众卿退下。这董卓遗诏玩上瘾了。这份遗诏弄得好，弄得好，不但为朕报了仇，也解了朕心中之忧。朕还以为要给那妖妇扶丧，不成想，他连皇陵都葬不进去了。丁，恭喜宿主初步掌握京城，获得声望值1000，每日获得声望值增加50点，当前每日可获得声望值215点则天。掌握京城，这也能算？2919点声望，可以模拟8年多。假死脱身之际，或许可以试试了。系统开始模拟，积分全部投入。丁，投入成功，剩余声望值0点，模拟开始。永汉元年9月初7第1天。明公，凤仙尚在酒醉。已过40还在酒醉，走进去看看。凤仙，醒醒，明公来了。闪开！凤仙，相国来了。相国的义父，孩儿不知义父驾到，有失远迎。起来吧。凤仙在这军中宿醉，可是心中有气。义父信不过孩儿，孩儿心中有气。凤仙何出此言？老夫以大军相托，更是在陛义面前为你求来了温侯之位，何时信不过你了？义父恩惠，孩儿自是记在心中。可堂堂7尺男儿，侯爵之位，当用手中长戟拼杀而来，方能服众。义父前夜为何不让孩儿入城？是老夫考虑周了。今日老夫便是想与你们说说其中缘由。文攸，命令所有守卫，但有靠近营帐100步者，立斩。你们2人可信仙神之说？明君莫不是想说，陛下是仙神？陛下算是吧，或许不是。老夫要说的，不是陛下。11天前，也就是老夫与丁原义军相至的前一天，老夫得到了仙神点化，可窥视未来。窥探未来？义父，这怎么可能？这便说得通了。先前退军，先帝遗诏，昨夜伏杀元昏等人，诸多事宜，明公皆能料人于先。原来明公是有此神意。文攸说的没错，这些事情均是老夫窥视未来所得，方能一一应对。义父有此神意，乃是上苍垂青，还要处处敬着天子。现在明白为什么历代皇帝不打仗的时候总是不想搭理武将了。你猜为父为何不反？为何要处处敬着天子？孩儿不知。因为老夫只是受仙神点化，
而陛下却更似仙神，明白了吗？陛下虽然年幼，却有仙神之力，只是他久居宫中，不知皇宫之外事宜，以为天下之人皆有此力。为父不让你入城，不让你立功，不是信不过你，而是怕天子看到你的武力。先前数次推演中，天子在见识你的武力之后，便瞬间明白了自己的实力。陛下在明白自己能力之后，性格会有一定变化，行事全凭喜怒，便是老夫也难从中保身。原来如此，难怪明主先前要我传言出去，说凤流有破军之能，万军之勇，原来是为了误导陛下。只是不知陛下到底何等的死计。陛下能单手将此戟震碎，一拳出能将全甲之人打成血雾，崩飞的碎甲亦能杀人。有一次推演之中，老夫数百全甲甲士，300宗剑手埋伏陛下，结果不到1刻钟，全场活下来的就剩老夫一人。你们能想到那种强大吗？陛下真乃仙神也，大汉有陛下坐镇，定当万古长兴。能在此等圣君朝中为官，真乃我等荣幸。只是明公为何要将此等密事告知二人？是以密城予以谢拜之礼，老夫自是明白的。今日之所以说出来，是因为我们现在处于推演的世界之中。推演世界，明公此言何意？3言2语说不明白。你们只需知道，在这个世界，纵使身死，对你们也无甚影响即可。老夫这次是想要假死脱身，隐居乡野。你2人每月将朝堂上发生的事情告知老夫。你们对陛下一定要绝对忠心。老夫假死之后，你们务必将小白送去陛下处，便说无人照顾，希望陛下能照料一二。陛下对小白的态度，也要一一告知老夫。明公放心，如定不负明公所托。明公，你要的人寻到了。寻到了，好，老夫归隐处可有寻好？也已寻到。出城东南50里处的阳城中，已为明公购了一家酒肆。就此处吧。这怎为路名？如怎敢为明公取名？还请明明示下。陆董二即可。那替身一事。3日之后，老夫替陛下出巡平阴，查访灾情，便在这路上动手。记住，要用火箭将整个车架焚毁，事后处理干净，确保万无一失。明公，前方2里处便是伏击处了。歇得差不多了，老夫沿河岸紧巡村寨走走。明日此时在此会合如何？是，明公。是，相国。明公，如有一事相禀，尔等先退下。蔡大家，你们先行一步，我随后便到。明公。相国有些乏了，路上稳一些，莫要惊了相国。是。假死成了。
东二就从这儿开始了。烧焦了，这食物都烧焦了。明公，一切事宜都算顺利，只是李据、郭汜、张继、樊琛4人各有一行，我本欲设宴杀之，可这几人数日未朝，一直留在军中。关外诸侯也在频频调集兵马，似有入京之举。陛下那边呢？可有招奉献演武？有。前日早朝，陛下令百官一同观看精锐军阵演武，奉献亦在其中。那便无事了。你回去之后，只需将朝中内外事宜事无巨细一一禀明陛下，切勿擅自决断。总之，你只需处处顺着陛下即可。如明白了。文攸，京中到底发生了何事？明公，陛下真天人也。我岂能不知陛下是天人？速速将缘由一一道来。10月初，李昭、郭肃等人率3万精锐入城，陛下带着文武百官，就站在城头看着他们。随后，陛下独自一人，万军堂中，将4人及4人的副将尽数斩杀，用时不到半刻。陛下再入阵中，生生杀出3条战宽血路。乱军见此，纷纷跪地祈降，方才活命。事后收尸，陛下一人斩杀了1300余人，且多是披甲精锐。陛下可有疲倦？应当没有。明公万万不可有反心，陛下乃是真正先神。老夫岂能不知？后面诸侯叛军是否也是如此收降的？有些诧异。 15路诸侯30余万人把洛阳城围得水泄不通，陛下亲自登上城楼劝说了3天，告知天下诸侯，京中也没有叛逆，让他们速速回去。他顿了一下，和马腾2路兵马退出包围，其余人欲要强攻，不遵朕所以章令。陛下说了一句，当降罪1个时辰。1个时辰后，天子遇血而归，30万大军土崩瓦解。京中穿冰色多扣衣服的男性出城收降，得17万余人。 如终于知晓，何谓一人破军了。好了，你先回去吧。是。孩儿拜见义父。奉先请起。孩儿这次是去扬州，扬州豪强抗旨收丁献田，孩儿奉命平叛。竟还有人敢抗旨！13路诸侯30万大军都被天子杀崩了。唉，一直都有。纵使杀得血流成河，那些世家豪强，仍旧有诸多抗旨不遵的。陛下的政令到底有哪些？你跟老夫说说。就是收丁、收地、收粮、收钱，抗旨就杀，没有别的了。就这些？就这些。 陛下亲口说的，当今大汉被世家豪强蛀空了，该让他们吐血出来。这小子怕不是陛下在上面讲政策，他在下面打瞌睡。义父，这是陛下赐给孩儿的一套练力功法，孩儿仅练了不到3个月，力道便增长60%有余。不过这功法需要大量肉食，这26斤是孩儿孝敬义父的。 哈哈哈哈！我有奉先，真乃天戏也。1年，差不多9.5了。哈哈哈哈哈！霸王也不过如此了吧？这武力应当有20了。哈哈哈哈哈！20也还不够。本次模拟结束。 8年，弹指一挥间。1. 详细记忆；2.
最高武力；3破线丹；4灵气百缕。本次模拟超过1年，可以选择2项奖励。你何不早些告知？这让老夫如何抉择？这灵气又是何物？宿主并未询问。灵气乃天地孕育之气，吞服此物修行可1日千里。武力值随时可以获得。我现在更需要凤虚给的功法，选择技艺和灵气百缕。丁，奖励已发放，请宿主自行查收。董卓，董卓，你西凉莽夫，何德何能入得了这天子定堂？朝中事宜，谁为天子，与你这老贼何干？还有先生相助，好在相国神色怎么这般疲惫？前燕平定叛乱，昨日又因太后之事操劳，这是2日2夜未曾歇息了吧？如今国家稍稍安定，相国若有3长2短，你让朕如何是好？多谢陛下关心，臣下武将出身，时有鏖战数日之事，区区2夜不算什么。岁月不饶人，相国如今5旬有余，岂可与壮年比之？陛下，这是从袁家、王家搜权出来的财物地契清单，一切相国安排便可。陛下，这袁两家的田产众多，卖身靠两家的佃户足有近万户，臣下愚钝，实在不知当如何妥善处置。都是些佃户农夫，王允应当不会与他们商议谋反之事吧？可田土不比金银，无法带走。相国是否可以直接分与佃户？这，臣下明白了。陛下是要将这些土地收入国库，而后再租赁给农夫佃户耕种。那不知这该收几成税收？这便由相国定夺。这么敬业，心跳都有点乱了，还这么干劲十足。董卓不会猝死吧？现在可不能死，朕这面盾牌还得靠你多撑几年。丁，今日模拟次数已刷新，恭喜宿主获得215点声望值，当前声望值每日1颗灵气丹，今晚过后，老夫也是破线高手了。系统投入15点声望值，开始模拟。丁，声望已扣服，剩余声望值200点。第9次模拟开始。第1天，你召来李儒，称连日劳累抱病在床，需要静养，然后每天吞服灵气丹。第2天，朝中官员纷纷前来探望，刘协也派人送来药材。本次模拟结束，请宿主在以下奖励中挑选一项。选择2，武力值。丁，奖励发放中，请宿主忍耐1、2。丁，恭喜宿主成功突破人体极限，正式踏入修行门槛。系统开始升级，升级结束。本次升级新增系统商城，宿主可自行查看。商城，宿主可花费声望值在商城之中购买新义物资。青木长春宫1层黄阶10万声望值，在有灵气的环境中破线1阶武者每日修行8个时辰，1年可提升0.1点武力值。10万，这得攒到什么时候？系统，我还有多少寿命？宿主已打破人体极限，当前理论可活180岁左右，剩余寿命约100余年。1年半之后，陛下的武力大概是多少？该问题需支付100声望值，是否支付？支付。丁，根据第8次模拟估算，1年半之后，刘琦的武力值为38。董卓老贼休要再乱我心智，我董仲衍誓死效忠陛下。不过话说回来，
既然不想和陛下作对，这压力似乎也不是那么大。明公，奉先尚在宿醉，据军中将士传报，他已宿醉2日了。奉先，奉先，滚开！上酒！来人，将这醉汉拉下去，重打50军干。明公，不可！吕布勇武桀骜，万一当场发难，休要为他求情！拉下去，给老夫打，狠狠的打！孩儿拜见义父。明公，奉先宿醉虽有错在先，然明公平定叛乱，奉先闻之欢喜，多饮几杯也是人之常情。义父，孩儿知错了。哼，知错？哼，老夫待尔如何？义父待孩儿犹如生父。老夫将数10万大军托付于你，更是在陛下面前为你请侯，你却在军中宿醉，隐无监视，致使军纪散漫，军心不惧。如今京中仅有这1部大军，但凡生变，将大汉安危置于何地？孩儿知错，孩儿辜负亲一番苦心，辜负了陛下，险些酿成大罪。本来这次是要赏赐你的，就你这般50军榜，便算是老夫对你的赏赐了。孩儿谢父亲赏赐，父亲教诲，孩儿再不敢忘。这是陛下给你的赏赐，此书册乃是宫中武道藏书，与你颇为契合。这1粒宝丹，操练之际服用。吕布叩谢陛下赏赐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我儿果然俊杰也。文幽，传众将入帐。是，明公。臣等拜见相国。免礼。这次诸位平叛有功，陛下对诸位均有封赏。文幽。李朝赐郭汜、华雄斩敌有功，陛下甚喜，李受封南宫卫指，负责南宫宫门卫队；郭汜受封北宫卫尉，俸禄2000纸；华雄受封武关中郎将，俸禄2000纸。以上钦此。臣等拜谢相国封赏。奉先，将他们带下去，各打20军棍后，再告诉他们缘由。相国，我等无罪啊！相国，我等何故受杖？20军传或许不长记性，或有记恨，各打50军传吧，打完再来领赏。都愣着干什么？拖下去！奉先，相国这是为何？我等今日平白无故受杖。你们看看，我的意思是，相国此举其中定有深意，还望奉先不吝相告。臣等定不敢有丝毫冒犯陛下之举。一会儿将老夫带来的钱财发给将士们，犒劳一番。对了，老夫先前听文幽说，军中有一人名为贾诩，曾举孝廉，现在是相国。贾诩现在末将帐下任校尉，速去将其唤来。是在是。末将贾诩拜见相国。贾诩绝世人才，未认可。
文和放松些，老夫今日提陛下犒赏大军，众长幼即将入京为官，实在无力整顿，故而想请文和为谋主，相佐奉先，整顿军纪，如何？相国厚爱，末将才贤之书，恐难当此大任。此职非你莫属，不管成与不成，老夫日后绝不责怪于你。放开手脚做便是，以尽力为之。若有差池之处，还望吕将军和诸位将军多多指点，多多包涵。相国，可还有他事？无事。好了，都下去吧。是。可惜，明公怎么了？无事。对了，明日让孟昂来府上议事。这女孙儿长在凉州，老夫溺爱了些，少不知礼，孟德见笑了。老夫今日请孟德前来，是想求问一事。孟德以为当今大汉最大的拥劫是什么？恩相也曾扫平黄金，不知恩相可曾想过，那黄金何以能聚众110余万？妖道祸事罢了。孟德莫非有高见？一纸符水或可诓骗110人，岂能让解万秦围攻郡县？他们只是活不下去了。那所谓符水也并非什么神术，那是西周。幽州刘刺史曾上书，言宜郡之地，豪强所占田土10之6、7。操也曾探访州县，此非虚言。自光武中兴以来，朝廷屡布渡田之令，可哪一次到最后不是不了了之？田在豪强之手，富在朝廷之侧，义在百姓之身。此三者不相辱，天下如何不乱？以操之浅见，今天下必极根源，就在豪强，就在世家。孟德高见，听孟德一言，当真是茅塞顿开。那以孟德之见，此事当作何解？夫合兵结合，非一日之寒；积土成山，非唏嘘之作。当今朝堂之上诸公，谁家没有良田万亩？若强行收田，恐朝野震动。恩呛若思变革，当徐徐图之。如何徐徐图之？自先帝废止立木之后，虽平定了黄金，然地方豪强也多募私兵修筑五堡。操以为当今之要，应让陛下发诏，废州牧，立刺史，收缴天下刀兵。凡县田严令，设爵制定田数，不遵者，发兵抄没家产，发于边塞。废州牧立刺史，此事虽颇为困难，然老夫帐下军威将广，倒也不算难事。只是县田由谁来清免，又由谁来核查？正如你所言，朝堂百官皆与世家豪强多有来往，老夫只怕这县田令一出，最后又是不了了之。恩相有大军在手，谁敢不从？当大军镇杀之，为千古之谋，一时之乱，何足一提？今大汉出现平定，老夫岂能为区区薄民而使大汉复乱？今大汉虽出现平定，然若不根除弊己，太平难以久守。届时之乱，或胜于黄坚。此事关乎国本，老夫无权决断。你今日回去，将所思所想一一写下，明日随老夫入宫，呈于陛下。若能说服陛下，老夫便向陛下进言，保你为丞相，主管改革之事。这是陛下对元王两家田土、佃户、农夫的处置结果，你回去好好看看。操！拜谢恩相卓拔。丁获得天赋，治世能臣，领地获得声望提升2%。宿主加油，你一定能超过陛下的。最后那句可以不用加。孟德昨夜未能安宿耶，床地之事少些为妙。恩相说笑了。相国，曹校尉，陛下有请。免礼，入座。
相国与孟德今日前来，是有何事要禀？王进，朕这几日听闻中藏府令那边偶有怪异发生，朕赐你金剑，去那边镇守吧。陛下，奴遵旨。好了，相国、孟德，现在可以说了。小白这下正好能名正言顺地安排到陛下身边了。系统，投入一点声望值，快模拟，快！丁，声望值已扣除。第11次模拟开始。丁，声望投入成功，剩余声望1629。第11次模拟开始。本次模拟结束，请宿主选择奖励。选择记忆。相国孟达，不知今日入宫是有何事？陛下，孟德有治国之策，奈何臣下愚钝，不明其要，故而今日引孟德献策于陛下，请陛下鉴之。哦，孟德有治国之策，何不献于朝堂？陛下，臣此奏关系重大，不敢轻视朝野诸公。竟有此事，呈上来。陈操灭死再拜。1月豪强兼并，2月流民失所，3月私兵横陈，三者相因，犹殃肝腹骨，不去则溃。这曹操胆子是真大，这话要在朝堂上说，能被百官的口水淹死。收刀兵，平豪强，安流民，取韩氏，治官吏，所虑甚远。孟德当真治世良臣。相国，你以为如何？陛下，臣以为孟德所言甚是。朕虽年幼，却也知这变革之事关乎国本，稍有不慎便是取乱之源。令此事当以密成，不可轻易示人。今日朕便将此变革事宜全权托付相国，由孟德辅之。先从收天下刀中开始，卿以为如何？臣董卓定不负陛下所托。臣曹操定当竭力辅佐相国，不负陛下。朕有2位忠良相助，何愁大汉不兴？2位快快平身，今日便在宫中用膳。陛下，臣下也有一事欲要启奏陛下。哦，相国还有要事？陛下，臣膝下有一女孙，自小失孤，虽得臣下溺爱，然臣下终是一介武夫，难以给予教养。如今臣受陛下之令，恐又要四方征讨，留其在府中，心中难免挂念。臣想求陛下恩准其随侍左右，习宫中礼仪，闻陛下训诫，如此臣下亦可安心为国效力。相国忠心，朕自是知晓的，却不想相国今日还有如此之求。朕身边当真无人可用。既然相国相求，那便依相国的。臣下替女孙白叩谢陛下圣恩，陛下万年，大汉永昌。相国无需如此大礼。臣女董白拜见陛下。免礼，你日后便随侍朕左右吧。是，陛下。董白，入座吧，不必久站。对了，你今年多大年岁？回陛下，白是光和2年生人。光和2年，那比朕还要年长1岁。这弓你可用得了？这是祖父的破桥弓，白曾偷偷开过，能开一些，但无法满弦。真的能拉开一些？这弓可不轻，你没骗朕吧？能否让朕看看？好，真可谓是将门虎女。对了，你可曾见过战场厮杀，或是两军斗将？朕久居京中，从未见过，甚是好奇。未曾见过，不过我见过祖父练武。哦，
怎么练的？就在2、3天前，白曾见到祖父在园中练习，眨眼间便能跨出数丈之远。以前未有见过这般武艺，昨日本想请祖父教我，结果祖父同一个伯伯父谈事去了。眨眼间跨出数丈，朕不信，朕要2、3步方能跨过1丈。相国便是比朕高大些，就算他1步能跨1丈，眨眼之间也只能跨1步而已，哪来的数丈？白不敢枉骗陛下，陛下若是不信，可请祖父前来一试。哎，不必传相国前来了，朕信你，信你。不过，你说相国眨眼就从这儿到了那儿，这个眨眼是多久？是1这么久，还是1、2这么久，还是1、2、3这么久？是1这么久。那1、2就是2个眨眼的时间了。对。朕还以为相国壮硕，速度应当较慢才对，却不想竟能如此迅捷，真是人不可貌相。董白，你先随宫人熟悉一下宫中，朕还有些许事情，一会儿朕带你去膳房看看，看你今晚想吃些什么。是，陛下。眨眼5丈，半秒10米，1秒20米，1秒20米，还是在练功，没用全力。董卓这种实力，在演义里最多2、3流武将，那吕布得有多强？这宫里都是普通人，三国武将这么强的吗？还好苟住了，若是莽撞的话。如今董卓和曹操都是忠臣，还提出了改革计划，看来朕还得苟几年。几十点、100支点武力值，在这世界似乎还是有些不保险。朕这身份，要么就毫无危险，要么就镇压全场，半途暴露，恰恰是最危险的。主事人，一户5口，壮男耕10亩，壮女耕6亩，牛一头可供50亩。董卓那日眨眼5丈，这世界的水比我想的深。再苟几年，稳妥为上。第3队那个弓手，左手抬高了半寸，让他重来。7949点，再攒一攒。明公，荆州急报，长沙太守孙坚杀了刺史王睿。让蔡邕准备檄文，告知凤元和贾诩，请点粮草器械，准备发兵荆州，平定孙坚叛乱。明公，那京中是否需要留守兵力？太尉那边是否要防范一二？你先去办这些事宜，容老思量一二。是，明公。系统，开始今天的模拟，投入所有声望值。丁，宿主确定投入所有声望点，当前声望值7949点，预计可模拟21年9个月。全部投入，我董卓定要寻得那一线之机。丁，投入成功，第32次模拟开始。陛下，孙坚以下伐上，吾令出兵齐行谋逆，当兴兵讨之。臣等附议。准，以相国为主帅，太尉黄骁骑校尉曹操辅之，发兵10万，讨伐逆贼孙。令蔡邕拟定讨贼檄文，布告天下，要各州府共同出兵，剿灭逆贼。例如牛府胡展留守京中，吕布、华雄、李耀、郭汜、张继、樊冲随老夫出征荆州，务必要诛灭孙坚。第37天，大军刚至南军，
一名使者快马赶到营前，献上孙坚的降书。孟德，你认为当如何？恩相，即便王睿真是王允同党，孙坚也应上禀朝廷，由陛下定夺，岂能是他孙坚说杀便杀的？况且王睿之死已有月余，今大军将至，才来投降表，此孙坚权宜之计矣。请宿主做出选择：选择1，接纳孙坚的投降；选择2，拒绝孙坚的投降。选2。丁，选择完成，模拟继续。将孙坚的使者赶出去，老夫不接受他的投降。孙坚，何敢与我一战？开战！少年，枪动无英雄乎？匹夫欺我太甚！吕布休走！华雄、张继，速去助凤先生擒孙坚。是，相国。天，须亡我乎！主公，主公！不是每个少年都像陛下那般逆天，但此子日后必成大患。黄甫松，你率军押送孙坚等人先回洛阳，大军不返，以搜捕孙坚同谋援王救党之名，进驻进荆州各郡府。诺。传令，凡荆州各郡及下属豪强士卒，所有刀兵必须上交，不取私兵必须解散。有不从者，敢于反抗者，皆以孙坚同党论罪。具体事宜交孟德处置。诺。秋子孤墨温宿一头疏林，每过一国，便缴一次钱。这些小国收取过路费已有数十年。除了秋瓷，其他小国都要。像魏氏那种大家族，他们不敢拦。但咱们这种小商队，不交钱不行。西域都护府名存实亡，挨了欺负也只能受着。光是这些年收的过路费，怕是不知多少亿钱了。过大鼎，过康居，独行千里，陛下总找不到了我吧？大秦到了。等陛下进入超凡，等天下灵气降临，便是我真正开始的时候。